圣诞节就快要到了，为了让黎明院生都有一个难忘的回忆，花莲理想大地度假饭店特别携手雅礼文化艺术基金会，在二号上午载着满车的圣诞礼物和点心，来到了花莲黎明教养院，替院生们送上了祝福。现场是充斥着浓浓的节庆氛围，还有大型的姜饼屋，让院生们都相当的开心。桌上摆满各式各样圣诞点心，其中最抢眼的就是这一座大型的姜饼屋，整体融入了圣诞氛围，装饰起来就像是童话故事里头的糖果屋。这是花莲理想大地度假饭店连续第四年携手雅礼文化艺术基金会，在圣诞节前夕送爱到黎明。那希望在这个圣诞节的前夕呢，把这些温暖跟爱心呢送到黎明教养院这边来。那其实我们也不只有针对公益团体这边，针对一些地方的一些社团啦，或者是学校啦，我们都有一些基金哈，提供给他们做一些就学的一些奖助学金。在每一年的岁末的这个时候，那十二月就是这么温馨的季节，那希望说我们企业呢在地方呢做一些社会的责任，那希望做一个抛砖引玉的动作，大家对我们一些社团还有一些公益团体组织呢，能多给他们一些关爱，多给他们一些爱心。理想大地这一次除了派人扮演圣诞老人，还捐赠了拐杖面包、蜂巢蛋糕、姜饼屋等等，让院生们在欢乐的节庆当中可以享受到来自五星级饭店的精美糕点。有没有觉得很特别？就是那个糖果屋啊，姜饼屋啊，姜饼屋。嗯，为什么喜欢姜饼？因为很好吃啊。感谢理想大地在今年这样的一个时刻想到我们黎明教养院，那这样的一个姜饼屋的一个感恩的捐赠仪式，其实已经是我们服务对象，我们院生们每年都非常期待。最期待的是什么？当理想大地送姜饼屋来的时候，他们都希望我们有124位的院生当中，他们可以有机会代表教养院一起跟圣诞老公公一起拍照，而且代表124位的院生跟理想大地亲口说一声谢谢。理想大地度假饭店协理林景全表示，在圣诞节前夕送上爱心是每年十二月最重要的事，希望在温馨季节里可以抛砖引玉，给公益团体多一点关爱，也在接近圣诞节的时候会邀请厨师为黎明的院生来制作餐点，为今年画下圆满的句点。谢谢理想大地。据徐立晴华联社报道。